傻妹。从前有只小鸡叫小蓝，它不想下蛋，它一心幻想着外面的世界，它想要看大海。好朋友皮皮告诉它：“你呀，跟随内心的方向吧。”于是小蓝跨出了鸡舍，经过了草地，穿越沙漠。
森。小蓝终于跨出了鸡舍，再次前往看大海的旅程。小蓝经过了森林。小蓝跨过了城市。小蓝啊，小蓝来到了草原。小蓝，好久没有从来福那儿听到你的消息了，你还好吗？大海很美吧？请原谅我没能和你一起走。还记得那天，你说要带我们一起去看大海，却没有一只鸡离开。从那时起，我决定一定要留下。小兰，我现在是鸡舍里的一名老师了。我总喜欢和孩子们讲起小蓝去看大海的故事。你知道吗？从你之后，有一只又一只的小鸡都离开了鸡舍，前往看大海的旅程。